最近韩国女星全智贤主演的韩剧《辱华》在网络上引起轩然大波，她代言的广告在中国被抵制下架，很多国人喊话让她不要再来中国挣钱了。然而全智贤风波还没完全消散，另一位中国人熟悉的韩国女星林允儿也出现了争议，她主演的韩剧被质疑贬低明朝，引发网友愤怒。林允儿是韩国女团少女时代成员，因为中文说得不错，当年曾来中国主演古装剧《武神赵子龙》，当时她力压一众中国女演员，在剧中担任女一号，孟子义当时演她的丫鬟。此外，她还在中国接拍了不少广告，赚得盆满钵满。然而现在她主演的正在韩国热播的古装剧《暴君的厨师》，却出现了贬低明朝的剧情，让很多中国网友无法接受。剧中出现了林允儿饰演的宫廷主厨和大明使臣比拼厨艺的情节，编剧刻意丑化大明使臣，还贬低大明厨师的厨艺。剧中的大明使臣不仅比拼厨艺落败，还被侮辱人格，甚至被暴君扇巴掌和辱骂，甚至还要向暴君下跪，最后落荒而逃。可以说这种剧情是公然赤裸裸的贬低大明朝，编剧罔顾事实，全靠幻想出来的情节，让中国人非常愤怒。因为林允儿是这部剧的女主角，现在她被中国网友谴责端起饭碗骂娘，要求她和剧组出来回应此事并道歉。全智贤和林允儿之前是中国人最有好感的两位韩国女星，没想到现在全部翻车了。既然他们对中国不友好，那希望他们以后都不要再来中国挣钱了。到底是戏剧夸张，还是踩在别人历史脸上取乐？这回又绕回来了。热闹是真热闹，舒服不太舒服。先是全智贤那边出事，综艺也好，电视剧也好，反正被骂辱华，在中国的广告有人说下架了，抵制一片。你会看到那种熟悉的留言，别来中国挣钱了之类的，情绪上来了，火就很快，很难灭。还没喘口气，林允儿这部在韩国热播的古装暴君的厨师又把火苗扇大了。焦点卡在第9集，镜头里出现明朝使臣于坤，宫廷对峙，结果被朝鲜的君主打到鼻血往下滴，还来了个下跪的镜头。有人说跪的是大明星皇灵位，他犯弃军罪的谢罪，可镜头说不清，观众第一眼看到的就是丢脸，礼仪崩了。这一下就被解读成矮化明朝。接着就是那场中韩料理对决，我看的时候心里直打鼓。设定说明朝御厨是在朝鲜寺庙学了5年才出师，听着就别扭，谁也不是谁的附庸吧。比拼时，参鸡汤端上来，剧情安排他突然被治好厌食，眼眶一红，痛哭认输，还把佛跳墙压了下去。评分更怪，使臣给对方1分，朝鲜暴君给明朝料理8分。你说这不是强行自我感动吗？观众当然会觉得被耍了。辣椒那段也炸雷，台词本意是辣椒经西洋传难者传到朝鲜，明朝御厨拿花椒正当交换，这逻辑其实能自圆，可字幕组一刀翻成我们的辣椒，完了，立马被读成明朝偷朝鲜辣椒，双方都被气着了。语言差1个字，或是差10层楼，人物塑造也让人皱眉。明朝使臣被写成贪婪的反派，索要供女，想着独占采餐权，这些标签堆上去，脸谱化的厉害。虽然女主嘴上还在说中国料理博大精深，没有现代科技根本赢不了明朝御厨，但这种台词像在给剧情贴创可贴，贴上了，血还是流的。有人说，不止中国观众不爽，韩国网友也承认这回把明朝写成反派了，能理解愤怒。中国的历史爱好者更是把史料往桌上一摔，明朝和朝鲜是册封关系，宗主国与属国往来礼仪极严，不存在随手殴打羞辱使臣这种戏码。逻辑上讲不通，理智上也站不住。回到林允儿身上，大家对她并不陌生，少女时代成员，会中文，当年还拍了《武神赵子龙》，在国内做过不少广告，赚的也多。这回当女主，剧里却出现这些桥段，于是就有那句刺耳的话，端起饭碗骂娘。舆论要她和剧组出面回应，最好把事情说清楚，是误会就讲清楚，是创作选择就解释依据，甚至道歉也行。别躲着，我个人的感受，历史题材不是不能虚构，但跨国叙事要有底线，尊重史实这个底，别把别人的尊严当燃料。创作可以张扬，不必张狂。还有个小建议，像辣椒这种知识点，最好附个清楚的设定台词，或者片尾加个本集历史考据与虚构范围的说明，省得字幕一错，全网大战，大家都疲惫。随着全智贤接拍辱华剧事件的进一步发酵，很多品牌已经明确表态，并身体力行与其进行分割。
可以说，全智贤一夜之间便由各大品牌的宠儿变成弃儿，并大有万劫不复之势。不过，依然有她的死忠粉指出，全智贤接拍这部剧是因为她老公今年2月投资失败，闹出很大亏空，片酬都为她填了窟窿，从而获得我国网友怜悯，实现洗白目的。此前，还没报道过全智贤接拍电视剧《暴风圈》的片酬约有1500万人民币，以9集的体量来看，属实不低，可以媲美内娱一线女星了。全智贤老公崔俊赫今年可谓接连败走麦城，不光是投资走眼导致血亏，其公司账户也遭黑客入侵，90亿韩币被转走，后来还被取消上市资格。截止到2025年6月，其资产缩水150亿韩币，相当于7000多万人民币，不比刘涛老公王珂闹的亏空少多少。不过，就算全智贤接拍辱华剧的原因跟刘涛一样，真是替夫还债，但她的无脑行为却和情商在线的刘涛有着云泥之别。更何况，这部剧是在2023年拍摄的，那时候全智贤老公还春风得意马蹄疾呢吧。全智贤作为一个走红20几年的老牌巨星，身后团队不可能一点敏感度都没有。而且退一万步来说，就算接拍了，以她的咖位来说，完全可以一定程度改动台词，甚至关键剧情。但她没有，足以说明她的立场何在。一边笑容可掬地从作为世界第2大消费国的中国赚钱，一边还对我们诋毁不敬，这种双面人必须坚决抵制到底。全智贤在对中国的态度上也是有前科的。当年依靠来自星星的你方红后，曾有品牌商找她代言，就因为说长白山是中国的，她就拒绝了。从这方面更能看出，全智贤和其团队并不傻，接拍辱华剧就是有意为之。她还有一部剧《王国》，由始至终都在暗戳戳的内涵我们才是病毒制造的始作俑者，这难道不是赤裸裸的诋毁和抹黑吗？真是其心可诛。其实，韩国立场不正的剧，并非只有全智贤接拍过。此前宋仲基、宋慧乔的《太阳的后裔》就大肆鼓吹过白虎团，这支队伍烧杀掳掠无恶不作，是抗美援朝时期韩国的部队，后被我们的画习班仅用14分钟便捣毁团部，缴获虎头旗，随后其主力也被志愿军击溃。所以这部剧对白虎团吹捧的背后用意不言自明了吧？韩国还拍过自称是历史题材的戏说剧，捏造事实说李世民一只眼睛被他们射瞎，还在其他剧目中胡说八道，把李舜臣写成连我国的明朝皇帝都要看其脸色行事的人物，这一点是不是太韩国了？林允儿今年热播的新剧《暴君的厨师》也一定程度上存在对我们不友好的嫌疑，将明朝贬低得一塌糊涂，还出现不少严重的汉字错误问题。试问这么大一个剧组，连一个正经翻译都请不起吗？还是另有目的？这些错误和魔幻剧情，甚至都遭到韩国本国观众的吐槽了。希望林允儿的合作品牌商也早做打算吧，或者干脆快刀斩乱麻，尽早切割，以绝后患。正所谓，国家面前无偶像，任何一个艺人的言行都不能与我们伟大国家的利益、尊严、价值观相背离。发现一个抵制一个，坚决对其零容忍。